哎，我觉得更新了好像好看一点，不知道为什么，觉得更新的这个美颜好好看。没有，真的，我觉得好看一点，是吧？真的，你们不觉得吗？这个美颜好看，你等我自己试试呗。我试了，我今天后台直播。真的，我觉得好好看啊，这个。你试那个萝莉音。哦，还可以，就是还可以换音效，我试一下，看看，嗯，怎么变声啊？变，看变。变了吗？现在，现在我是他插入耳机，我变了吗？现在，我变电音了吗？喂，是电音了，现在，厉害啊！你能听到你自己说话吗？我听不到。你插耳机吗？没有啊。我想试试插。哦，你插耳机试试。现在呢？像个老头子。好吧，算了。嗯，不变音了。不变了，就这样吧。原来它这个 K 歌功能掰在这里，我都不知道这是啥东西。我今天好好看，真的假的？每天都好看，我晕。今天这个美瞳好看，对，嗯，谢谢你的荧光棒。他不给我摸胡须啊，嗯，他好凶，一摸胡须他就这样咧着看着我，对。为什么不敢摸呀？对，是的。那我今天妆是不是有点浓了？嗯，谢谢你的巧克力，自己看不觉得。谢谢你的奶茶，好一点了，但还是很干。嗯，可爱吗？嗯，谢谢你的奶茶，半永久。好的，我就把这个猫耳朵这样就是纹在我的头发上。嗯，我因为它是就是小野猫，不是那种家养的猫，就不敢弄它身上。对，因为我爸也喜欢就是摸猫的胡须。对，以前我们家就是不是说过养了一只小猫吗？嗯，对，今天头不疼。胡须敏感啊，哦，这样子，但他还好。今天的妆，嗯，不错。这个美瞳好看。我的胡须，我先画一道，先把它画出来。笑死！哼，谢谢你的荧光棒，哇，谢谢，谢谢李慧仁的月爱发电，谢谢你。谢谢你，哦，谢谢你的眼光吧，你知道吧？今天其实我很纠结的，我还带了两套衣服去的，就是还有一套是上次三角函数穿的那个，对，一样的，就是也是带了这个，但是就是，嗯，它ID是啥呀？但是就是那个，就是除了这个，其他都不一样。对，嗯，哦，谢谢楠楠的帕恰狗送的幺二八天，谢谢，笑死，哼，楠楠喜欢帕恰狗吗？嗯，谢谢的奶茶，蹭蹭。可以砸蛋了，
我觉得我现在好像一个那种就是大哥的要求。真的吗？他让你改这个我不相信。你谁啊？怎么叫我老公？我晕。哦，我知道了，无语。不许叫。什么？很奇怪，真的是。今天答谢公演就是歌蛮少的，所以很轻松，觉得嗯。但明天会多一首 unit 这样子，嗯，然后就是每个人的 unit 都是不一样的。对，明天是两首，嗯，明天是两首。狗为什么不熬夜啊？浅浅的奶茶，前辈驻颜是明天，对，对，狗晚上不睡觉，狗要守门的，嗯，就是有人来就行了，对，嗯。什么奶盖的？哦，对，明天还有要助演那个奶盖的生蛋，对，啊，那个我都有点晕晕乎乎的，虽然我以前跳过，对。腮红是不是下重了？怎么了？小猫不能腮红重一点吗？差不多吧。我明天想，主要是就我们都分开练的，没有一起合，对。就本来要练那天我去我们队的聚餐，对，明天有拆盘，啊，就他进去跳个节目就出来了，啊，对，很快。对。我就像好像那种就是好像画得很好，是不是这个直播换滤镜啊？我都不知道怎么说，感觉好像变好看了一点。那我看看镜子呢，看是不是真实的。好吧，确实今天眼妆画得还行。这个睫毛不错，是吧？也看不见。不是啊啊！浅浅的奶茶，我要解释一下，今天真的是我没想到它放这么久，就本来想当当当就没了，然后它怎么还不关灯？尤其是凳子还不关灯。好吧，好吧，好吧。好吧，我晕了，就这样子。对，贴了，这边贴了一个，但是这个双眼皮贴我不怎么会用，只贴了一边今天。嗯。早啊，今天播到最多播到12点就关了。还是要早点卸妆的，其实我今天还是卡粉，对，太卡了，真的，因为太干了，真的，我这个鼻子快干起皮，对，但是今天这里好像好一点了，对，因为我开的也比较晚了，11点多才开的。谢谢你的奶茶，不会痛了现在，嗯，但是还是红的。谢谢阿祖的权杖，谢谢你。
谢谢你。就是如果把这边卸掉的话，对，这里也是红的。对，这样吧，我如果就素颜状态的话，就是这里都是红的，这里是红的，就好像有腮红一样，丑死了。嗯，好像是，对，头不疼了已经。嗯，比昨天直播多一会儿。对，嗯，不要，很丑，真的。嗯，就是很丑，就是很像，就是看起来像过敏那种感觉。愁死了。嗯，你才是二次元，我晕。没有，我也不知道是不是小疹子，不是冻伤，很像那种就是烫伤。对，不是冻伤，很像烫伤。我之前那种痛感也很像烫伤的那种痛，可能真的是被那个药给弄到了，就是那个涂痘痘药本来就涂这里，然后可能戴着口罩，然后它就滑到我脸上别的地方去了。对，对，被那个药辣到，对，被药辣到，嗯，然后就最新的那个抖音是和谁拍的？和小乔拍的。对，就是带激素的那种药。对，就很猛了，真的很猛。对，来吧，我晕。对，他应该是这样子穿的。对，嗯，对，是啊，他是那种对，对，就大概就这个意思。是，其实人家应该是这样子，鞋子这样子穿，是，对，这样子穿，对，嗯，懂吧？是的，这样比较好看啊。对，嗯，因为正常穿着感觉很像那种，就是，对，我戳的，我怎么可能我戳这个洞？它就是这样子的，对呀、啊。我第一次穿的，我晕，我第一次穿，我穿破衣服来，真是的。对，就是那种感觉，是吧？元素，笑死。我晕，我今天明明是可爱，怎么就老说掉，老说辣呢？我晕了。对，来乞讨了。嗯，太可怜了，没有钱买新衣服，看只能穿破衣服。你看，你看。你看，只能穿破衣服，是的，你看，你看，太可怜了，是的。冬天了，好冷，我等等就是要去学一下，就是怎么有没有粉丝会那个针线的，对，帮我把它缝起来。啊，谢谢，谢谢弟弟，你的皇冠，谢谢。有钱了，去买新衣服了，我晕。是啊，明天有没有就是拆盘，有人会带针线啊？是的，帮我把这个缝起来。冬天了，有点冷，孩子有点冷，对，笑死。对，嗯，啊、哦，谢谢，谢谢三生石的生日蛋糕，谢谢你，嗯，不容易是吧？明天又没衣服穿了，嗯，我上次不是说，就是我手，就是胳膊肘这里被什么东西挂到了，好像已经好了。哦、好像有点奇怪，就是好像也看不见。对，反正就这里，就这里一块的地方，就是被那个，就是不知道被什么东西抓了。对，嗯，真是直播间。好的，嗯，谢谢瓦提尔的九荧光棒。嗯，我妹咋了？她没有，我晕了。要不这样，我脸不出镜吗？我那好像也很奇怪，是真的。嗯，真的，这里被挂到了。现在已经好了，就是好了一点。对，更奇怪。好吧，那还是不要这样，我们珍惜直播间。好的，我们是一个健康积极向上的女团成员。 yes。 嗯，什么挺好的，不是很健康。健康啊，
刚发生什么不知道。很可爱，可爱啊！你说我吗？当然可爱。我跟你们说过，我不上背水一战的是吧？对。然后这个答谢公演后面还会有一场，就是还会有一场是那种就是选拔组的答谢，就是选拔组的 unit， 然后再加上这个大哥，对，所以就是那一场的话，就是。就是 unit 也没有，然后就只有大哥，对，可能就是 part 就像今天的选拔组一样，所以比较少，对，那一场大家可以就是省省钱，对，是的，对，就只上，我说选拔组的那场我可能就还没有公布吧，但是会搞的，可能是豪哥的下一周，因为下周不是豪哥公演吗？可能下下周吧，你们看票务嘛，反正肯定会有的。对，像《青春之翼》跟那个叫什么《逆转未来》，对，可能就只上两首全团的。谢谢的奶茶。明天两首 unit 的风格是怎么样？就是一首可爱的，一首声唱。对，大哥都一样的，对，都一样。明天的 unit 跟今天 unit 都不一样，就是当时报的时候就是每个人报了两首，就是一场一首这样子，然后明天是那个 UG 组的嘛，所以 UG 的成员就会多一首 unit 这样子，声唱别期待，就是我都想着就是如果我唱不上去就让哥哥帮我推上去，对，半开，但是哥哥每次都这样，就是跟我说没事的，你可以唱，对，不要害怕，对，你放心，你唱不上我马上给你推上去，然后我就放心大胆唱，然后最后发现他根本就没有给我垫着似的，他根本就没给我推上去，全场然后我就唱啊，放心大胆的唱，然后结果唱超难听，对，谢谢的奶茶。倒不是，我是主要是怕明天记不住歌词，就怕明天就是前辈一上来跟我就是互动一下，我就记不住歌词了。我晕了，对，我好害怕，现场自己作词，然后我就乱了，救命！前辈不用记词，对啊，就是前辈没有麦，对，前辈就是帮我就是串个场，对，是的，一直拉拉拉也行，不行啊，就是关于粉色泡泡我都不敢动，你知道吧，这什么好羡慕的，你也进团来，就是你不能当我前辈了，只能当我后辈了，你进团来，你就是我很喜欢的后辈，行了吧，笑死，对，今天确实有点可爱，今天有歌词吗？我哪有劝人进团，对，就是我都说了，就是推我的进团可以就是来我房间吃冰淇淋哈，对，前辈包你就是冰淇淋管够，对，就是我非常的是友好，对，笑死，或者你们可以就是如果真的想就是对吃光我的冰箱，可以，你可以喊你妹妹，或者要不就是说不定现在来不及了，你现在生一个女儿已经来不及了，那就找你侄女或者你妹妹，对，劝她入团，笑死，这样还来得及，是的，一定要侄女，对，劝你姐姐雇一个，不行啊，
劝你最小的妹妹考虑考虑。是的，嗯，年龄还来得及。对，嗯，侄女入团，嗯，大家都是侄女啊，啊，对，嗯，你不是吗？嗯，对，当然啦，就是要侄女才能进我们侄女之家，那不是很正常的事情吗？我也没说错呀，嗯。嗯，不是侄女的话，可能就只能在门口吃冰淇淋，笑死。六岁啊，嗯，那可能就是，可能等不到了。对啊，他十六岁才能出道呢，对，还有十年，我还得再待十年，救命、啊！嗯，哼，为什么、啊、你讲话跟我舅一样？我舅也说，如果糖糖想进团的话，打断他的腿。我晕了，笑死！这个话真的就是，你知道吗？好像是唐娜还在肚子里的时候，对，就这么说的。嗯，当时舅妈说，你就是摸着她肚子说，舅妈说，她说，哎呀，你说要是以后我们就是女儿，她想，对啊，她想就是唱歌跳舞怎么办呢、啊？对啊，嗯。然后就我舅在旁边默默说，哼，对啊，她说她要像姐姐一样喜欢唱歌跳舞怎么办呢？然后当时我在旁边听着，然后我就在旁边恶狠狠的说，她要是敢进团，老子把她腿打断，是这样的。你知道吗？我在旁边听的，我就假装没听见。对啊，你知道吗？好尴尬，真的。对啊，是啊，他就这么说的。然后啊，我舅妈就骂他说：“哎，人家想干嘛就干嘛。”对，是的，我一定会。他如果想去的话，我会支持他的。嗯，然后我就旁边嗯，笑死。嗯，是吧？没有啊。我不行啊，就是我妹如果要真的要进团的话，等好久。她现在才三岁，对，是三岁，哎，是三岁嘛？四岁了，不好意思，四岁了吧？她是2017年出生的，那就是四岁了。对，嗯，对，她过生日了，四岁了，嗯，对，人家四岁了已经。再等12年哦，救命啊！我还有几年？我还有，就是我还有8年。对啊，等不住了。嗯，扔了我的兔子，我晕。对啊，我嗯，我不行了。嗯，我最多8年，我不可能再多下去了。对，我也续12年，那不行。不一定8年了，对。想几年就几年，嗯。8年正好30。嗯，为什么要当 staff？ 不要当 staff。10000年。我活不到那么久，我可没有跟你们做30岁的约定哦。嗯，对，以后出去当就是，以后出去当老板，是的，嗯，以后去就是存够钱开一个肯德基，是的，笑死。帮我刷盘子可以啊，嗯。猫先。大家以后可以来我的公司上班。对，是的，嗯，嗯，对，嗯，嗯，可以啊，就员工餐就是肯德基，在我隔壁开麦当劳，跟我抢生意呢，怎么能这样子？嗯，不是应该向着我的吗？打折吗？当然，员工有员工价的，当然打折。对，不就是如果不来当员工，就是以前推我的话也可以打折。是的，嗯，在我对面开必胜客，好狠的一个个，嗯，开个德克士不如，挤垮我，我就又回来了。嗯，我以后如果就退了，我肯定不会回来，真的，我就把话撂在这，走都走了，干嘛回来？对，走肯定是。我觉得离开这里肯定是下定了决心的，对。再回来的话，我觉得就是可能年纪小，对，嗯，比如说年纪小真的喜欢唱歌跳舞，然后回来了，之前是因为学业，我觉得 OK 的，主要是我马上就快没有学业问题了，是吧？对，嗯，
不是好狠，是我觉得就是当初离开的时候一定是就是真的很不开心了，或者就是对吧，就是反正就是肯定想了很久，对，就是想了很多个夜晚才下这个决定，对，不会轻易的离开的，对吧。嗯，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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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年纪很大什么，嗯嗯，明年要毕业还不知道顺不顺利呢，对，嗯，天蝎的奶茶现在就要开始教什么什么实习日记了，开始要教，嗯，我要去找广巴盖章了，不要，才不要留着这里跳天使的尾巴，嗯，不要。明年毕业照，我明年可能不回去拍毕业照了啊，因为我们明年都不知道是线上答辩还是线下答辩。又来了，我不能因为海底捞的会员就这样子，对，没关系，我以后可以多认识一些大学生朋友，对，我就嗯，拜拜，我就就喊他们付钱，嗯。才不会呢，30岁还新型病毒，不可能是留级费，笑死了！我要真留级了，你们就给我交学费哈，真的是多交一年学费。嗯，不知道能不能线下答辩，因为我们辅导员在群里发说，不知道疫情怎么样，如果有可能是线上这样子。像我这种社恐人士，我还是希望是线上的。不用不用，就是我不想浪费大家的钱，是的，嗯，浪费在我身上不值得，对，特别是这种交学费这种，我本来应该毕业的，嗯，那不行。哎，能不能想点好的事情，哪有希望自己家小偶像留级的，怎么回事啊，我不值得，我不配。对，哈，多读点书，不是啊，这不是读不读书的问题，对啊，换个专业重新读，我晕了，我不值得。大家的钱要花在就是，哦，姐姐的生日，姐姐会记得生日蛋糕，大家的钱要花在就是值得的地方，对吧？嗯，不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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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退给你，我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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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海底捞需要我，我现在已经是金海会员了，是的，嗯，我一直在啊，对，海底捞我一直在，笑死，金海会员有什么用？金海会员就是，你懂吧？就是人在江湖飘，你知道靠的是什么吗？就是人家知道你是个金海会员，你知道吗？就是那种，哎，对你的态度就不一样了，你知道吧？对。就打举个例子说，比如我如果是路边一个普通的一个小女孩从你身边走过，你可能看都不会看我一眼，但是我如果是个小偶像，对，我从你旁边走过，你肯定，哇，我今天看小偶像，对，这就是不一样，你知道吧，对，嗯，金海会员还是要排队，嗯，对，会肯会送你果盘这样子，嗯，忍不出来。真的，我在想，如果我没有进团当一个小偶像，我可能就是一个普普通通的女大学生。对，小偶像只会赶紧跑，笑死，别跑。对，对我可能只是一个染着粉红色头发的普通女大学生。是的。我给你们看看，我当时就是你知道吗，我今天为什么怕忘带东西，就是因为我天使尾巴好多配件，比如说我要带气球，然后我还要带尾巴，我还要带手套，对，我还要带我自己穿的衣服，就很多你知道吗，还有这些头饰，我如果少带了一样，我今天可能就会崩溃，是人就是这样很脆弱的，对。然后我今天还好我买了这个手套，本来如果是国庆那天演的话就没有这个手套了，因为我没有来得及买，对，然后后面他取消了，就还能买这个，对，本来应该是这样子的，对，然后现在有这个了，对，现在有这个了，是不是很可爱？对，对，就是你知道这个很，它只有4个手指，很像那个林娜贝尔似的，对，我给你
纳贝尔，是的，就那种，对，是不是很可爱？对，它其实是个手套，对，嗯。然后我跟你们说，其实本来今天动作是我们的约定是这样子的动作，你知道吗？然后什么拇指藏在边上，猫是五个吗？对，然后今天带着这个，你知道吗？今天带着这个就变成就是我们的约定，就变成这样了，就变成这样了，你知道吗？主要是我怕镜头如果拍远了就很像，你知道吗？就很像。你知道吗？就很奇怪，你懂吧？对，然后我今天我就跟他们说，要不我们这样吧，对，这样还可爱一点，不然的话从远处看就真的很奇怪，对，不奇怪吗？奇怪啊，对，就这样子，对，对啊，还可以啊，我跟你说，我可以毕业，等会儿你看一看，是吧？我还可以毕业，对，对啊，今天我们所有动作就是这个手都不做了，对，直接就是这样子，对，拜拜，拜拜拜，直接就是这样子，对。对，我们的约定，对，我们的约定就变成这样子。对，你知道我们今天拿气球怎么拿的吗？给你们演示一下，有没有气球的病子？今天爱上了。对，没有什么可以的。对，假如这个是气球的那个病，然后我们只能这样拿，不然这样子根本拿不住，这样子根本拿不住，你看。这样拿不住，只能这样子，用两根手指这样把捏住那个气球。对，但是我已经忘了上台是什么样子的。对，嗯，机长来，来机长来，机长。下次就带这个机长，对，机长机长机长，对，还挺好，就还挺舒服的这个，对，是怼脸，我晕。这是啥呀？突然变得很那个，看看，会痛的石头。哇、哦，谢谢，谢谢小气包的幺蛾子，谢谢你，谢谢你。他在干嘛？用这个是不是所有人都是巴掌脸？嗯，确实，对，我的脸还没这个大。哦，谢谢谢谢李一的99个荧光棒，谢谢你。夹子音好棒，救命！没有，你们是不是想知道我怎么？你们是不是想知道我怎么就是套进去手指的？我看看，其实我自己也不知道。哦，这里有两个手指，这样子。对，这里有两个手指啊，对。我不会，它真的很夹似的啊！就这里有两个手指啊，对，就是，旁边就是一边一个手指，对，就是这样子。对，嗯，是的，林娜贝尔是吧？四个字，对，嗯，是吧？很可爱。嗯，不可以。你可以跟我夹子，对，说不定就是你夹一夹，我也会夹，对，嗯，我很好讲话的，对，真的假的？哦，我看到今天本来我们出去飞吻了一个镜头都没有拍到，对，嗯，因为这手拿着，对，本来这手还挺好的，这手拿着气球，对。飞不了，哄我一下，让我来。对，哄我一下，我可能也会来。是的，非常好讲话。对，现在来一个，就今天拿话筒这样子。对，但其实用这个比较可爱，这样，是吧？嗯。本来想买两只的，但是这只拿不到话筒，你知道吗？对，带这个就拿不住话筒，然后只能带一只。嗯。这个拿不了麦，对，所以就只能带这只手，对，嗯。练一下，笑死！天天就拿这个手套练嘛，嗯。
骗人养猫。嗯，今天那个猫确实挺可爱的，但是自己养的话就是要认真，对，要对它认真，因为它是一个小生命啊，对，就是所以就是如果就是对于小动物就是担心养不好的话，可以养就是我这只小猫可以，对，我可以自己吃饭，自己睡觉，自己喝水，对，嗯，非常好，对，然后我住在你们的手机里，对，真的，嗯，会自己吃饭，怎么不会自己吃饭？领养，营养，是的，对，电子宠物，嗯，我低音还是很低的。打赌打输了，哪有，那个就是那个就是确实那次打赌打输了，对，小子投喂鸡腿，小猫那也有就是不爱吃饭的小猫，我跟你说，对，对，还会自己咬咬胶呢，猫猫会不会按时吃饭睡觉呢？我没养过猫，不知道。好的，不要再说拔颗牙的事情了，我晕了。怎么不会？会。但这个袋子有点热，我手都流汗了。好了，可以了，这很好，证明我就是没有什么攻击性，对，我的牙不多，是的，嗯，对，我牙不多，就是你看别的猫咬你就是这么多牙，对啊，我就是牙口不好，对，我咬不动，对，嗯，我咬不动，是的，谁说的？要吃饭怎么不吃饭？嗯，证明我就是伤害指数不高，对，嗯，嗯，不，我很安静的，我睡不着，我可以自己玩手机的，笑死，对，我睡不着，可以自己玩手机，所以就是不用担心，嗯，对，喂牛奶，确实喂奶就可以了，嗯，什么？哪有脾气大？我晕了，没有，哪有叛逆？我晕了，嗯。可是那个牙就是被我丢掉了，对，对，会用拳头，生气的时候会打呼，为什么？就是生气的时候会，嗯，这样子是吧？嗯，这样子。我好像看过，就是小猫，就是如果生气的话会哈你，就是那种。就是那种，啊，反正就是呲着牙对着你这样子，嗯，是吧？就可以当 BGM 了，都可以。对。还好，双马尾好像不怎么炸毛，比单马尾好一点。敢不敢去？不知道，反正人给炸毛。天睫毛画的真不错，头发长得很快吗？想下周去染头，嗯，小炸不算炸，确实，这种我都能接受，嗯。不知道，你们觉得这颜色好吗？嗯。再说吧，下周再说。
我可能再放两首歌就关了。对，已经54。嗯，哪有一个月染一次？哪有？因为上面又变黑了，你看没有？这里是不是又变黑了？嗯，知道了。那你要让我把歌放完。对，就是也不是染，不一定染，可能去补个色也有可能这样子。对，就发根黑的，黑的就会很丑。你不会只能放一首歌了吧？嗯，放什么呢？这个好好笑，叫什么？跑调女 KTV 必点歌曲，看我们跑调女KTV 点什么歌曲？好，点这个。唱这个是不会跑调，笑死！我好怕明天早上又7点多又醒了，我最近都是这样子。我跟你们说我做什么梦，我7点多的时候，就是昨天晚上睡觉到7点多，我那中间做了一个梦，我梦见我跟黄楚英去迪士尼了。对，然后就是跟他去迪士尼玩了，但是我们很早进去，然后他什么都不想玩。我说我们去这，他说不去。我说我们去那儿，不去。我说你到底想干嘛？他说我哪也不想去。我说那你来迪士尼干嘛？我就生气了。对，然后拉着他陪我去这陪我去那。是的，对，没看到克里斯。对，还没梦到呢。然后我就关时我醒了，我就又睡不着了，我就发消息给那个黄楚英，我说啊，陈慧宇为张任解锁一个真实，但是啥？然后发消息给黄楚英，我说你知道吗？我说我梦见跟你去迪士尼了，但是你啥也不，就是哪也不想去。对，气死我了，我就发了这个。然后他就很无语，他说啊，对，那个克里斯会的。对，然后今天我在后台碰到他，我还跟他说，我说你真的太过分了，黄楚英，你知道吗？在梦里就是迪士尼，你哪也不陪我去，对，你还一直掉东西，对，我让你帮我拿东西，你还一直掉。然后他就很委屈，你知道吗？他说你好像那种，就是好像那种，就是女朋友就是做梦梦见男朋友出轨，然后醒来给他一巴掌那种感觉。我说我哪有，我说是真的很生气，你不知道我梦里有多生气，真的。他说好，别生气，别生气，别生气，是真的很生气，真的。不是真的太生气了，哪有这样的人？是的，真的，我们那么早赶到迪士尼，对，没什么人的。我让他陪我去这个，陪我去那个，他一个都不想去。对，我说那你想去哪吗？我陪你去行吗？不想去，就这样的。对，气死我了。但是梦里很生气，你知道，气得我捶胸顿足的。是的，太生气了。是吧？确实很过分，是吧？你也觉得过分吗？对，难道你们不觉得过分吗？这个梦里这个黄楚英真太过分，是吧？嗯，没有，他没醒，他是后面看到我那个微信消息，他很无语，是的。哪有不想去？我天天都跟他说想去，我说这个月是奇迹弟弟月，我说我好像去看他们的女神，对，然后他就说这个月哪有空，这个月这么忙，然后我就很无语，对，我可想去了啊。嗯，然后我说我超想看那个他女神，然后他就说他平时不在吗？我说没有，我说只有这个月在，我这个月过了就没了。嗯，羡慕看过的。对对啊，他跟我说，他说 B50 去吗？我说 B50 人家就克里斯就不在了。对，他说那没办法，对，他说太忙了，他说他又下周是豪哥，然后豪哥结束了又是他要忙圣诞了。对，好吧，难过，没有人陪我去看克里斯。对，我真的好想看克里斯。嗯，对，我看了，就是我每次刷小红书我都能刷到，嗯，刷抖音也能刷到，嗯，好想看。好，再放一首歌就关了。
周边可爱，真的吗？出了新的周边吗？我之前买过一个他的那个包，就是那个挎包，对，也很可爱的，黄黄的。对，是，大家圣诞都带这两个。好烦，我的耳朵为什么这么小，烦死了，要是大一点就好了。对面都看不到耳朵的，气死我了。没用，就是上次那个万圣节公演，就是戴耳朵不一直掉嘛，因为太小了根本挂不住。对，太小了根本挂不住那个假耳朵。我贴了胶水都贴不住。为什么耳朵小比较皮呀、啊？是脸皮薄的意思吗？笑死！耳朵大什么好处多了，我跟你说，耳朵大就是正面招风，没事啊。但是它耳朵大了就显脸小，然后还很可爱，然后就是还能挂住那个假的耳朵，真的我超羡慕耳朵大的人。就是耳朵太小了挂不住。不行，不能揪。招风耳，招桃花。对啊，你看你招桃花招财似的，多好，挂不住口罩。哎呀，我跟你说，正好我如果耳朵大一点就能挂住口罩，有些口罩对我来说太大了还容易掉，耳朵大说不定就能把它撑住了。对，耳朵大为什么容易失眠？如果我耳朵大，我小名就能叫图图了。笑死，给我揪也没用啊，我自己耳朵也大不了。你才是猪，我真是无语。我上次戴那个仓鼠的耳朵，那杨可多说是猪耳朵，我真无语了。真的吗？会往外滑？那你就在这里打个结，它就不会滑。对，或者你戴小一点的口罩，对。打结了也能滑，怎么会这样呢？下次你可以给我表演一个滑口罩。想看看。这样子。太靠近。见，拜拜。你看三千多见。对，是好过分哦。拜拜。好霸道，真是。拜拜，朋友，明天唱歌不翻车，保佑。有一些雨。对，拜拜，明天见，拜拜。对呀。好，晚安，拜拜。我这个摁不掉，我这个摁不掉，他摁不到，摘掉，拜拜，晚安。